外国女婿远嫁中国前187超模健身，吃白人饭；远嫁中国后中华小厨神，养生大保健。我爱喝。虽然这行事作风是越来越像中国人，但这刁钻的口味是一点都没变。我们家之前的旧冰箱保鲜冷冻就不太行，肉拿出来解冻后再一煎就很柴，或者是肉质松散，一点食材原本的口感都没了，这让正在学习中国菜的厨师 Alex 根本接受不了，因为他也是个肉食动物。我俩就连夜做功课，把冰箱界有着黑科技锁鲜名号的 TCL 冰淇淋深冷冰箱给带回了新家。为啥叫深冷啊？普通冰箱一般是冷冻温度为零下18摄氏度到24摄氏度，但 TCL 冰淇淋深冷冰箱能达到零下40摄氏度，超低温速冻效率更高更快，这样刺破食材的细胞壁少，形成的是微小冰晶，能及时锁住食材的新鲜，保留食材的原味。这就是这台冰箱的给力点，比之前的旧冰箱速冻效率更高。这是我妈上周在菜市场买的鲜杀牛肉，还有鲜虾。你看这个肉质和色泽几乎就没有什么区别。一盘小炒黄牛肉啊，我妈全炫完了。她自己吃的三文鱼也很美味，肉质既有弹性，味道也很鲜甜。其次做功课的时候，我才知道为啥我家冰箱会串味儿，因为当初买的时候没注意，只有一个蒸发器，冷藏跟冷冻的风道是通用的，所以很容易吃到大蒜味的西瓜。但 TCL 冰淇淋深冷冰箱是真双系统，不仅有双系统，还有双进位。先是有双系统，2个蒸发器，冷藏室和冷冻室各用各的，把空间隔绝起来，这样才不会串味。冷气专用也能更好制冷保鲜。为了证实它的不串味功能，我俩做了干冰测试，请看 vlog。在此基础上，还有3循环双重支持，也就是3个风道，主打把不串味儿服务做到极致，还做到了分区除菌双进位。一是冷藏区配置多点离子杀菌除味，2是冷冻室配置 T-Fresh 冷抑菌，除菌能力拉满，这样还能更好的进味，食材囤货我也更安心了。520升的超大容量，我们一家5口的补给都足够装，满足了我和 Alex 的囤货自由。最关键的，在有大容量的同时，还能实现把冰箱藏进柜子的梦想，直接做到了无痛式嵌入，因为机身厚度才59.4厘米，小于标准橱柜60厘米，加上底部散热和平稳式铰链设计，这样两侧就只需要留到0.4厘米就可以了，两侧紧贴墙面也能90度直角开门，真正做到了超薄平嵌，一天才0.8度电，又大又制冷又锁鲜还省电，可把我跟 Alex 开心坏了。现在填满冰箱成了我俩的约会项目之一，周末跟爱的人在家一起享受美食，真的不要太惬意了。